我们一般这种擦起来很麻烦，我们就干脆直接拿打火机一点，然后。那不是这样啊？那速度这样很快。那速度要快点，你不快点吗？要跑得快一点。对的。你看，哦，超好。一个一响。人家拿来吓小鸟。哦，很大声哎，有的很大声哦，这一盒还蛮多很大声。个的。我们是一大盒才10块，比较响。还是挺响的。哦，那我摔远一点。你帮我压耳朵。哦，那个就是。你们要玩吗？我们这还有好多。不用不用，我看你们玩。来喽。哦，他说他这个就是这种效果。